电池全鼓了，难怪你说用不了了。现在这个电池能用多久？其实现在用不了了，几乎用不了。它那插上去没一会儿就没电了。哦，就是一会儿会没。这个屏上，一拔掉电源就几乎用一会儿就没电了。这个买二手的没怎么用，没怎么用就坏。现在平时就是盯不好了，然后就没用。哦。我想到它这个现在是16G 的嘛，我想如果换32它不支持这个。支持对吧？嗯。我看视频，我从江苏镇江过来。镇江。对，镇江过来差不多1个小时。坐高铁。对，高铁过来坐地铁。等一会儿还要坐高铁回去。那个我妈在那个上海医院住院的，我要去把一些题灰也帮我清一下。没灰，但是我也给你清理一下。这个电脑还蛮干净的，电池全鼓了，难怪你说用不了了。这个电脑几乎没灰。这蛮厉害的。